都说不锈钢脸盆可以换手机大家好，我是黄海老王，今天咱也用不锈钢脸盆换了一个伊拉克橙色的 F6， 禧玛诺的 F6 从17款到现在的25款，中间还有一个21款，针对氟碳线设计的一款专业的炉吊轮。大家可以看我手上的这一颗战损的这个 F6 啊，它的这个过线环包括线档包括这些地方呢都是已经完全损坏了的，而且整个成色也很差。这一颗握丸呢是我之前找的一颗斯泰拉的握丸换上去了，原来的握丸也很烂了。今天我从海鲜市场上找了它的一些配件，拆机配件，看看能不能将这样的一颗战损的 F6 给它还原成美女一手自用啊！因为这个17款的 F6 呢，去买新的零件呢，第一个价格高，第二个呢，它这个整体成色也不是特别好，找一个能用的就行。过线环轴承呐，因为它是拆机件，所以里面的这个轴承有那种沙沙响，拿了一颗格梦式的这个钛合金的过线环给它换上去，保养完以后，看看它有没有能够变成美女一手轮的可能性。开始盘它。超声波清洗完以后，再打上泡沫清洗一遍，把表面的一些油脂啊和杂质给它再清洗一次。所有的零件我们经过泡沫再清洗一遍以后，就可以开始准备对它进行整理以及复装。所有的配件整理清洁完毕了，大家可以观察一下好的这个线档和这个坏掉的线档，以及老的这个刹车片和一个全新的这个羊毛刹车片，它的这个厚度啊，还有完整度的这个对比。现在我们对转塔进行复装，在复装的过程中，我们对一些有结构或者是有齿牙的地方，可以加上一些油脂。油脂的作用，一方面是起到润滑，第二个方面是起到密封性。这个要对准灰头放进去，往下按压。接下来我们来组装齿轮箱的部分。我们在所有的轴承表面都很薄的刷一层油脂，这个油脂主要是起密封作用。现在复装单向轴承，扣好单向轴承的外盖，打上固定螺丝，注意在涂抹单向轴承的这个单向轴承油的时候不要太多，油脂过多可能会引起鱼轮反转的现象。在这个麻花棒的这个另外一端呢，有一颗塑料的假轴承，我们给它替换成一颗真轴承。接下来在大齿上涂抹齿轮油脂，扣上齿轮箱盖，给齿轮箱盖和机体打上螺丝，刹车片加上阻尼纸来替换线档的过线环轴承，因为这个是拆车的线档，它的这个过线环轴承呢是有点沙沙声，那么我们就来换一颗全新的格梦式的这个钛合金的过线环轴承。我选了一颗是钛合金烧蓝的配色，包装打开以后里面会有一些垫片和小的配件。就完成了这颗轮子的复装。那么这样一颗由不锈钢脸盆换回来的 F6 就完成了修复和升级，更换了
钛合金的过线环轴承以及麻花棒一侧的针轴承，且对整个鱼轮进行了保养和清洗。Nice。